在纽约标志性的中央车站下进行爆破钻探，并且做到让上方的旅客毫无察觉。这一神奇的操作恐怕也只有财大气粗的老梅可以做到。这里是纽约曼哈顿耗资150亿在地下扩建的巨大工程。早在1913年，纽约就已经建成了第一条地铁线路，总长度为25公里，是当时全美最大的地下交通枢纽。经过近1个多世纪的规划发展，轨道线路已经增长到644公里，拥有20条地下线路和3条连接外州和纽约市的列车线路。它们合力每天运送近500万往返于各州的通勤人员。但随着近年来人口数量的急剧激增，对于一个仅有1/3人靠汽车通勤的城市而言，100年前构建起的运载系统显然已经难以承载如此巨大的交通压力。为此，联邦政府开启了一项规模空前的公共交通扩建工程，不仅包括兴建2条直通曼哈顿中心的地铁新线路和对应的18个站台，这座运营了130年之久的标志性建筑纽约中央车站也将迎来有史以来第一次大规模扩建改造。为了把更多通勤人员送往曼哈顿城中心，工程师将原有的地铁站扩大近1倍。然而，在遍布摩天大楼的城市里向上扩建显然无法实现，他们唯一的选择就是将这座地标向下延伸。目前，中央车站有2层车站大厅，共容纳66个月台，每天最多可接收755辆列车驶入。根据工程设想，将在地下12米处扩建出7710平方米的车站大厅，并且在向下27米构筑2条长10个街区的巨型隧道。4个新增的月台预计将增加150辆列车接收量。通常隧道施工多采用盾构机进行挖掘，但要容纳如此庞大的设备，就需要在街区内开凿一个直径18米的地洞。考虑到纽约市密集的楼房分布，工程师想出一个大胆的挖掘计划，先挖出4条直径6米的小型隧道，随后进行爆破，将其合并成一个直径18米的地洞。但如果同时进行爆破合并，对地层产生的巨大震动极有可能导致隧道瞬间被上方的建筑压塌，因此需要先炸掉上面2个隧洞的间隔，紧接着在空洞中建起一个坚固的拱形支架，最后炸开剩下的2个隧道。这样就出现视频开头一幕。工程团队在世界上最繁忙的车站地下引发一场大型爆破，而车站内的旅客对此却毫无察觉。